很多提了红旗的车友们都容易忽略的一个地方，你知道在哪里吗？先把咱们前排的座位往前移，然后来到后排，可以看到有一个空调的出风口，左右各一个都是没有任何防护的。这个开口这么大，乘客鞋子带上来的小石子很容易掉落进去，这一动就会在里面想来想去。而且地台这里也是有漏洞的，一旦掉落进去就更难拿出来了。强烈推荐兄弟们都把这个保护罩给它装上，原车开模打造对准往上一套就搞定了。不仅预防了出风口掉落物品，还把地台的漏洞给挡住了。镂空的设计也不会影响空调的出风量，装上以后也美观了许多。为了预防一些不必要的麻烦，建议还没装的兄弟们都给它安装上。同款给你们放在左下角了。